青少年模式是指在2019年3月由国家互联网信息办公室发布的，主要针对短视频平台和直播平台的青少年防沉迷系统。该系统是针对未成年在上网时对他们的使用时段、时长、功能及浏览内容方面的限制和规范。在国家的领导下，截至19年10月，已有53家网络视频及直播平台上线了青少年模式。该模式的主旨一方面是为了解决青少年沉迷网络这一问题，另一方面是想通过筛选优质且适合未成年人观看的内容，为他们提供安全的用网环境和健康，同时也适当的提供一些教育知识。这些相对有益的内容也可以从源头上预防网络不良信息对未成年人的发展的伤害。虽说自青少年模式发布以来已有4年，并且在2022年10月时，国家政府进一步提出了优化及明确的要求，但实际的情况是，青少年模式的效果并不好，甚至它的应用率也不高。根据我在网上的调查，我个人总结出了一些关于这模式的一些现有问题。第一个问题是，该模式并没有一个统一的行业标准。虽然国家确实发布了网络直播和短视频平台需要有青少年模式的要求，但具体实行的要求及标准是没有一个统一的规定。因此，不同平台的青少年模式并不完全相同，而导致的问题便是由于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模式主体还是由平台决定，模式质量因此是不一致的，甚至有只是走形式应对国家政策的情况出现，导致模式完全不起作用。这也就导致了接下来的这个问题，浏览内容范围上的差异。就和之前提到过的那样，青少年模式应该是根据青少年的身心特点，推出适合他们浏览的教育类及其他相关内容。这本身就限制了青少年会被推送到的内容，导致内容不丰富也不吸引人。根据我在网上的调查以及看到的用户亲身体验，有些平台在开启青少年模式后提供的内容相对低幼化，比如像 QQ 音乐里面的内容就过于倾向于给6岁的小孩子，而在爱奇艺里面最先推送的多数为动画片。当问到初高中阶段的青少年关于青少年模式里的内容时，很多都表示内容很无聊、幼稚，完全不想看。很显然，部分平台的青少年模式推送的内容完全不适合这些年龄段的孩子的需求和他们的认知发展。同时，有不少平台在开启青少年模式后就没法使用搜索功能，导致内容完全靠推送，进一步导致体验感变差。最后一个问题便是青少年模式的启用率不高，这一方面与上一个问题有关，主要就是开启模式后内容不丰富也不吸引人，导致未成年人及其监护人主动启用该模式的可能性减少。另一个主要原因是这个模式本身就有很大的漏洞。虽说是国家要求有青少年模式，但模式本身是非强制性使用，即未成年人并不是说强制要求要用。同时，由于网络特性，即便有身份证验证，我们还是不能有效识别未成年人的身份。因此，他们可以通过用成人账号，或者用游客模式，甚至用第三方账号登录，比如说 QQ、微信之类的，来绕开青少年模式。这也就导致了，虽然平台上是有青少年模式的，但对于规范及预防未成年人沉迷网络的问题上，并没有起到什么作用。最终总结一下的话，就是青少年模式的出现及发布确实体现了国家对未成年人的网络沉迷以及被网上不良信息影响的关注，也确实是个合理的方向，
但由于模式本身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以及它在模式运行上的身份漏洞，以至于作用的降低，导致它这个模式并没有发挥出它应有的效果。